嗨，我是Ann，这一次带大家来到彰化园林玩啦。那这次呢，我们介绍的是藤山步道。走步道之前呢，一定会直接先经过藤山市集。这市集呢，只走假日才有，大概是8点到12点。那每次来到步道或是市集，一定，再次强调，会听到这种吹萨克斯风啊，然后卡拉 OK 在那边唱歌的。好啦。勇于表现自己，好歌声就是要现露出来给大家。然后一旁就是直接有流动的厕所可以去使用。然后不想爬步道的人，步道的一旁市集逛起来，超好的耶！真的仿佛有点像是大坑那边的。那大坑假日市集也是蛮热闹的，这边应该类似的，因为我是第一次来，那就跟着我一起来去走跳一下咯 ，Go！好啦，我们准备要去走步道了。那步道全长是2.23公里，来回大概是2个小时，就跟着我们走咯。然后这市集的部分呢，摊贩呢中午之后就越来越少，所以建议大家早点来逛会比较好哦。我按摩你好笑。你交换喝啊，因为这个柳橙也蛮好喝的。这步道走的人真的蛮多的，应该蛮适合老人啊、小孩子来走，因为还算是蛮平坦，没有到很陡坡。但是我觉得蛮危险的是，摩托车没停过步道然后不时的都要闪摩托车，这种危险。你看，真的觉得这个是需要规划一下的，禁止车辆通行，要不然真的蛮危险的。真的下山的每一个人都大包小包对啊，这么好买吗？也可以买个菜啊。拭目以待，大家看你都会买，好，我们来到了，这是像一个比较热闹一点的一种集中式的一个市集，这边就有爱玉冰啊、爱玉蛋饼。我看到了，在排队了，我要去排。他说往上走200公尺，那边这边是古早味蛋饼啊，然后那边有那个凉亭对啊，要休息也可以啊。他说他往上走了，爱玉那个在上面。你要休息啊，还是要继续往上走？你觉得重点是什么？重点就是上来的时候先看好你要买什么，你要下山的时候就。也是啊，因为原路去原路回，先锁定目标的概念就对了啦。但是因为这个摩托车真的超多的，我终于看到了我想要买的爱玉蛋饼跟爱玉冰了。爱玉专卖店，人很多吗？你就自己走前。对啊，爱玉仙子 follow 走，后面有脚踏车。那是藤山必吃吗？还有这样写，这是所有的媒体都来报道过啊。要排队，进来吧。这家人气超夯的爱玉蛋饼、爱玉冰啊，就是在这一区点餐，然后无论内用外带，就是它会依序的，就是做，然后就是你要自己认自己的餐点，要自己拿，它不会帮你送。那我们去看一下用餐区的位置，对，看一下。有分内用外带啊？统一一起啊，对啊，但是包装方式不同啊。看一下那边景，往乡下看景还不错这生意真是爆炸行，人超级多的，很夯哦。550。
们点了2份爱玉蛋饼跟爱玉来溜。餐点自己端上来了，看一下爱玉这边，但是爱玉真的料还蛮多的，真的超大块的耶，爆炸大块的。然后就是有一个柠檬，已经压好的那个柠檬，我要试试看。然后它就是还蛮养生的，它没有做冰，它是去冰，然后温的跟常温。是蛮天然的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味道哎，一整个就是没有也没有柠檬味，对不对？有柠檬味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有吗？哦，是啊，我又肤浅了，他们告诉我要搅拌，我是没搅拌，所以我刚才吃的是最上面最圆形的味道。哦，你都好认真看哦，好认真，不错哦。然后这吃完之后，餐具啊自己拿去回收区摆放哦。请记得，一切都是要自己来。我在吃，搅拌好了，喝喝看。有差哎，搅拌完真的超好喝的，还不错。然后蛋饼，这是我没吃过的，那个爱玉 QQ 蛋饼，真的有爱玉在里面吗？我来看一下正中间这一块，硬要跟大家不一样，吃中间，认真一下。然后一旁还有那些其他酱料可以自己的去蘸出来，看不出来，对啊，看不出来。有啦，中间有洞。有洞吗？什么洞？有吗？有洞。我洞这里面。我吃不出所以然嘞。我吃不出来啊，有什么差别吗？我把硬要剥开，还是因为它是爱玉子吗？没有啊，没东西啊。我吃不出来，因为它是算是那种粉浆蛋饼的概念，还不错，还算可以啊，没有说到很好吃，但是这还可以。吃不出来啊。这很 Q 蛋，最好吃的是很 Q。你最好吃这个、哦，不过我觉得爱玉冰不错。蛋饼就是吃不出所以然，只知道它是粉浆蛋饼。好啦，就是可能吃得很细的，但是这边真的是看风景，等餐点需要花点时间，但是坐下来看一下风景，但是雾的什么都看不到。休息一下啦。对啊。对啊这。里看不到。啊，就是爬上来这边当做休息，然后吃个点心，还不错。现在就爆炸多人在排队，超扯的啦，夸张的。然后我们继续吃我们的东西了，想吃吗？自己来试试看，自己来评评理。我吃饱了，我要继续往前走了。我想先拍个照，我想要打现实动态。对啊。那你在吃的时候，不要。走。随便嘛，记录一下啊。继续往前走。这真的很危险的，又有车下来了。靠边边。妹妹哪一个？妹妹。哦，对啊，因为他们中午之后就会开始收摊，不然我们走下山的时候，他们东西可以买。萌萌，等下旁边有车车。啊，有台车。这就是我觉得藤山步道的缺点，就是车子还蛮多的，不安全。骑摩托车逛街，然后开车的应该都是摊贩收摊的。懒人小铺，对，每人低消60元，同样的一起的，就是喝咖啡啊，然后吃点小东西。有意有事的。他不是有桐花吗？我怎么没看到桐花？啊，不是说是藤山步道这边的啊？对啊。那种一区一区的小市集，现在又来到新的小市集，真的卖蛋哎！哦，这边的咖啡还蛮多的，就是各个就是每一个区域它就有自己的咖啡。路边也蛮多人卖咖啡豆啊，你想要吃吗？我想要。好，走吧，我们往前走。
参考看看哦，巧克力可以试吃看看。好试试看看。刚才小联盟被小朋友催哎，因为小朋友说好累啊，看小联盟就直接这样催他一下。对啊，这好像是要用换的，用换的，去捡油桐花用换的，对，对啊。换什么？我换什么？那是办活动。对啊。今天换什么？你要去捡那个六片的那个油桐花。换什么？换土鸡蛋，然后可能要你打卡拍照 ，FB 打卡拍照，然后这个小公园的，健身的小公园，对，好的。这是附近啊，这个铁马有个马的造型哎。我们到了这个三星宫，应该算土地公吧？三星宫啊，三星宫啊，三星宫福德寺啊。这样子会不会多？那几条我们是养。三星宫到前面还有一个很夯的，真是大家有人推荐说是安徽什么包子，手工包子，要去看一下吗？对，我们要看一下包子，走。一下下而已，对啊。哦，热，没有风啊，好热哦。不是，你有看到包子吗？包子，有人在买包子吗？我给你拿。咕咕咕。生意还不错的啊，又是个粉浆蛋饼。来，凤梨口味的吗？凤来通常都是条。这个啦，这家啦，家啦。包子，有要吃吗？继续好。要吃什么？要吃什么？吃什么？你想要吃什么包子？香菇菜包吗？梅干肉包，我要梅干。我去看一下走吧。走，你要叫我去付钱啊，走。哈哈，安徽手工包子买到了，它平均一颗都是25块，所以我们今天买了5种口味的包子。有什么？来瞧瞧哈，我买了什么东西？我买了炖的竹笋香菇肉包，然后梅干肉包，还有一个马吉包，还有甜的。那另外就是它这边有那些卖的是白馒头跟全馒，白馒头跟全麦的馒头，我打结了，反正就是有卖馒头。它这种买的是包子。开一个来看看。开一个啊，开哪一个？它就这样子。我今天买热，它有分冷的还是热的。那我今天买的是热的，是等一下车上就可以直接吃的。这个是什么？随便开一个。随便开一个，我说随便开一个。它的真的很多哎。这个应该是8包吧，感觉像是。开咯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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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8包。哎，还蛮香的哎。它的内馅味道很香，我已经闻到那个淡淡的胡椒味了，然后还蛮 juicy 的，不用吃，用看着这样子就已经感觉很不错哎。你真的可以多走几步，过了三星宫再过来一点点，买这个手工包子还不错，价格一点点贵，但是我觉得用料还蛮实在的。宝贝们，你们要吃包子吗？他们都已经热到爆炸，我不想吃，我现在也不想吃，我只是开给你们看而已。收起来。好，那其实买完包子呢，就是可以继续的往前走，走到底，看你是要原路折返呢，还是走 O 型。爱健走的人他们会选择走 O 型，走一大圈。那不少人其实跟着我一样，就是会选择原路折返。原路折返的好处是，上山的时候你锁定了哪几摊，下山的时候就直接花钱买下去，然后就沿路这样扛下山，还算不错。因为我觉得还蛮多摊的，价钱都很便宜，然后实在，因为都自己自种的啊，还不错。啊，我们对啊，王哥也在强调说，我们在小联盟脚也不舒服，所以我们也不要走太多。运动选手就这样子啊，连续的啊。然后呢，准备买一下农产品。
哎，要讲的是这边沿路的咖啡摊贩还蛮多间的。好，让党哥带大家已经走完了藤山步道，现在下山了。你看我收获满满。然后萌萌也拎了包子，阿朱姐身上也扛了一袋的那个高丽菜，很重。你看，真的是超多的薄里吹啦。然后姐姐那边是比较轻巧的那个胭脂梨，对，我们一整个这样扛下来了 ，so crazy， 满载而归。好累哦！下次记得就是建议大家就是想要来买东西的，扛着推车来比较方便，或者是那小朋友的婴儿推车也 OK。我刚才看人拿那种拉车，我觉得强。以后我来这边，我一定要自带推车。好啦，咱们下回见喽，拜拜。